臭不臭？超臭！耶！大家福冈那个叫什么？第二 part 福冈组合，烂死了！福冈姐妹花出游呀，可以。但这次没有出国，我们要去苗栗的山丘露营区。对，没错，感觉应该很漂亮，大家可以期待一下。驾驶只能看前面，的司机，对，给我好好开车啊，不然我会头晕哦。高速公路旁边放你下。Your love moves like magic, alchemy. Never felt this before. 狸猫村，刚刚还有人说是狐狸村。我们的午餐，猫狸。结果我们先到，我们的露营团集合了。这里饮料在这里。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位是最漂亮的。谁？愚人前团员。对，你也是。我们有韩国艺人，안녕하세요。台湾医美的。台湾医美。台湾医美。从福冈就说要做医美，做到现在还在做。愚人前团员2，这个是愚人新团员哦。马上打给林静。你很不好笑哎。喂，怎么有人来露营穿这个啊？对啊，看你穿怎么样怎么啦？样？我这个是皮外套。对。多热，怎样？到底多饿？吃了3碗。再来一盘，再来一盘。好像猪哦。对啊。I got my bags packed, timeline on track. My winter coat stuck in the closet way back. I won't be needing that. I won't be needing that. I'm ready to fly down 65, hit the coastline. In the sunshine. 好多肉哎，我觉得可以，我想要。 Find my new high, hit the 三 coast. 臭臭不臭？超臭！很懂哎。来看谁先跌倒就输了。我觉得是会直接 game over。在笼子里的狮子，性感的。不行，大白天，大白天，晚上就可以。好了，我不敢了，会被黄标。没有，你这个露一点那个。这样才不会小三线这种。好，直接不用。好了，你们不要再当场色色的外拍。我们有个小管家加进去之后，他会有一个联络电话。你帮我打这个电话，说你们需要叫车。那实践的时候有2种手动体验可以选择，一个是亚克力画，像这种哦，这个很漂亮哎。从零画到有，空白的画到有，会需要1到2个小时左右。另外一个就是多肉植物，它只要30分钟就可以实现。我喜欢墨西哥。你们要先上去还是？先上去好了。哎，好吧，好吧。有大力士。看一下，因为我以为要出国了。但好像真的比较重哎。对，它的比较重。他带我们，要很 fashion。大家三臭臭不臭？这是我们这次的标语。对。上行李了，上行李了，换他们吗？感谢。我的可以数。哇，有猛男，有。大力士。他好像就自己就抬。但身高168。闭嘴，178。你会被打。鞋子垫高很多。那你呢？不用垫。我178明明就也很好。
不要拍，很刺激。耶！大家要多看一下淡定。左边的悬崖，快点。要很高。我开始微紧张了。我觉得车子快跑，可以相信他。加油！我们已经超载了。可以。啊，山丘丘不丘？跳！你也说一次，三跳跳不跳？专心开车。来7跟8左右两个。哎，高科是9， 7在这，我们是7。我的。谢谢，你的很重哎。有那边可以拉啦，那也可以。可以拉起来啦。谁要看你啊？对呀，他敲门了，敲，打扰了真的。有人回敲，还没整理好。这样就有。大家只有哇那个超漂亮的，很厉害。哇，先开，好闷哦。哎，很大哎，第一次看到有露营的帐篷里面有那个有浴缸的。哎，要不要先把门关起来，怕有蚊子？没关系，是你们的房间。等一下就换房间。其实是很不错的。可是哦，它上面是空的吗？什么意思？上面空的？就是你是浴室的那个水跟气会跑过来这边。对啊，空的。对啊，会抽吧？它会抽啊。那个小角落。可以干嘛？可以躲在那里是吗？哎，你可以架你的相机，然后在那边洗。可以呀。说死，对，有，今天大家就一起洗澡了。耶！好可怕！不可能，已经躺在床上了。这是我们3个今晚的房间，超美的帐篷，带大家看最漂亮的浴室。还有一个美女，这边超好拍的，真的超美。然后这个大镜子，它给的镜子还不是那种小小的，正面的。帐篷外面的景色，如果有夕阳什么的话，应该更漂亮。他们住在另外一帐。超陡的这个坡。今天也是满帐吗？帐篷的话是满的，那露营车它还有空车。那有单身的联谊会哇？好像没有哎。可恶，只好自己举办了。4点还4点半？你们过去4点半好了，我们好，谢谢。这边都有接驳车，就是从帐篷开接驳车载你到这个大厅。哦，这是我们的下午茶。好没？跟它长得不一样。有吃的卡滋的，津津有味。一口吞。不可能，你会噎到，我了。哎，山丘，人嘞。 Said don't call my phone on Friday night, but I never did listen. 刚刚拍的超可爱的泡泡照。 And I know you won't miss it. Girl, I know you wait, you ain't know for me. You only wanna talk to the soul for me. Things didn't work in the past life. That doesn't mean that I won't try. 怎么有人在偷跳舞啊？抱歉，泡泡这种游戏我是玩不了的，这都是小朋友的游戏。哎呦，今年贵庚呢？今年38岁。好了，没有看下单。啊。 如果第一层跟第二层的话，可以一个人挑一个盆栽。好，这个是我们的完成品，你们可以先看一下。再来，好可爱哦！我们的那个植物可以挑选，如果你们选大棵的植物，就建议先挑1颗就好，然后小颗的植物可以挑2到3颗哦。盆栽很可爱，这也很好看。结果大家都挑一样的，我们就它的多边形，它的很多边诶，那比较可爱。它像凤梨壳。哦，是哦，对啊，还是有差。我去拿凤梨壳。
我觉得其实都 OK 啊，因为它其实我觉得你是小兔兔哎。我不要，被嫌弃了。你们那边的是什么？哎，都很可爱，为什么你有的？哎，这好特别哦。再低一点，对不对？刮掉。它下午有2个活动，一个是多肉植物的，然后一个是绘画的。然后我们选择多肉植物的，就是我刚刚做的，一个小仙人掌，然后还有一个小的多肉植物。刘品瑜的超可爱的，这个长得很 Q， 有第2名，这个第3名。很美，好不好？怎么黑的啊？耶，成功！这个也很好看哎。对，哎，里上的也很可爱哎。哦，这一区是露营车的。露营车很赞对啊，感觉海狸耶。露营车的园区很漂亮哎，就是还有落雨松，然后一个小池塘。然后搭配一些帅哥美女，对，自己讲。尴尬。可以参观露营车里面，很赞哎。他没人坐。可以上网看。不要，我要看实体的，都来到现场。老板现在要带我们参观露营车。我们住的是星空帐，对，跟露营车不一样。露营车大概就是建议2到3人入住就好，因为它的空间稍微比较小一点。好酷哦！哦。哇，要脱鞋子吗？哦，很不错哎。很不错哎，还有一个小厨房，然后一个小厕所跟洗澡的地方。哎，好美哦，这里。哇，有人住哦。那它分很多种哎，有露营车、太空舱，还有星空营帐。有。哇，晚餐寿喜烧加鸳鸯锅，对，肉可以吃到饱。还有自助吧，超丰盛的。太丰盛了吧，晚餐。好吃吗？有嫩吗？超嫩，很软。有大吃特吃。哦，太饿了，被抓包了。对。他们的肉给的很大盘，而且不是那种柴柴的烂肉，那我们现在吃了都觉得超满足，也太大方，然后那边菜全部都可以一直吃。有和牛来了，快点口感介绍。口感对，生的直接吃，生吃，又有一个那个吃到一个很震惊的表情。我仿佛来到了日本。That's crazy。原来个菜吃到很赞的表情。好来，它菜的选择种类蛮多的。我觉得我肉是牛，你每天吃太辣。好烂哦！流眼泪。它太辣了。来，什么反应？控肉质的口感跟一般牛肉不太一样，它有奶香，然后它这样有那个又刚好适中。有话讲清楚。它不是一般可以吃得到，那是山丘可以吃得到。山丘。超丘。到底要讲几次这个 slogan？ 对，老板会很开心。老板很还有星空电影院，太 chill 了吧！饭后活动，
我们要来玩仙女棒了，那里有吗？要戳到那个红红的。刘品，那你给我。你去那边火比较大。没关系，我直接弄。有了，耶！ Fireflies in the yard, everything's a work of art. Already got everything we need to dance in the glow. Toes in my head, can never get enough. That summer feeling left. Me and my friends dance until we drop, and the good times don't stop. The good times don't stop. The good times don't stop. 好像跨年呢。对，好漂亮哦！ 现在来酒吧。 完了，酒味淡一点。好，谢谢。耶，特调。威士忌，纯的，厉害，干掉。结果是可乐，对，被抓包。我们现在喝调酒，猜的那个人要猜说谁是讲真的，加玩然后桌游。谁是讲。好哦，它这里调酒是喝到饱的。这个后面是酒吧在外面。大家看好这张牌哦，这题目是笨蛋三明治。好，所有人闭上眼睛，闭上眼睛，然后可以知道你的真相。然后老实人现在可以看牌，他可以默默的拿牌起来看。然后我们给他15秒。好，听到声音了。 2、3、4、5、6、7、8、9、10、11、12，准备放回去。13、14放回去哦。15，好。我的天吗？好，所有人眼睛睁开。所有人眼睛睁开。干嘛？怎么了？等一下，我们先走一个流程。还干嘛？怎样？你干什么？我说笨蛋，刚刚就说笨蛋三明治了哈，你就是那个笨蛋三明治。不是，我刚刚还在看这是什么东西啊？我不能讲真的。对，如果你是老实人讲真的，你是老实人呐。哦，他就是一个。你们怎么要笑成这样啊？忘记。对，我刚刚看完套全忘光了。然后看到什么股市？对对对。什么股市？对。这个要给你。2张了。2张公三角。我说你又太大声了，又有酸民会在下面骂的。哎，旁边没有人。用你聪明的对啊，我们谁是老实人？商务聪明。许佳莹先。这个呢，就是一个黑人。想黑出来啦！题目是这个。然后他后来被发现，他跟神是可以沟通的。它是从金字塔下来的一个过程。它是一个游戏，真的，这个游戏。是唐朝。你刚刚说什么？你再讲一次。他是一个黑人，然后就这样。他是一个唐朝，对，还有智商。我已经给你很多时间。你要想什么？这就是周杰伦拍照，这个人出来了。我跟你说，周杰伦拍照都这样，然后导致是流行的拍照手势。以前的夜是这样，怎么可能？一定是这个线。我们小时候就比这周杰伦后来才。我选好了，我选好了。晚上的园区也很美。哇，你看这边有漂亮。对啊。晚上的帐篷，星空夜雨，每一堂课都是一些每一堂课都是知识，然后还给我玩游戏。没找过的人像，然后。你们老师说你们这个。
这是我的早餐，一碗小碗的粥，然后萝卜糕、蛋跟牛肉。暑假里吃什么？它是西式梅。对。然后我们刚刚从帐篷要下来吃早餐的时候，下大暴雨，超大的，现在又停了。这边的雨都一阵一阵的，对。不过下雨的话，那个帐篷声音会超大声，对，会把你吵醒的那一种。没错，就晚最好要挑好天气。蠢猪一只，退房的时候手机忘在那个房间没拿，还好李尚他们还没退房，然后叫他们快点去隔壁的房间帮我找我的手机，不然你就要自己爬坡上去当天拿。谢谢我的 hero。